花7500块钱，在重庆买了一辆二手的三轮车，大疆 V6， 已经骑了400-500公里了吧。现在已经进入了我们贵州毕节市的大丰县，县城呢就在那边了，一眼看去就看得到了。这个车呢，我拍了几个视频发到网络上去，褒贬不一吧。有说好的呢就说能遮风挡雨，可以当床睡，不用搭帐篷那么麻烦了。差的呢就是说花7500买这么一个废铁，还不如去买个二手的面包车啥的，就诸如此类的话吧。但是每个人有每个人的考量嘛。我一直强调我没驾照，可能是一些新观众嘛。汽车的驾照没有啊，三轮车低照我有的，要不然有些人又该去挤爆我了，说我是没驾照，无证驾驶。没有汽车驾照嘛，你又想弄一个遮风挡雨的，就只有这种三轮车是最佳的选择了。骑了400-500公里呢，我有一些发言权了，也是翻山越岭了。从重庆出来嘛，可能100多公里啊，就进入山区，再到大丰县这边翻了好多座大山了，有的坡真的那坡度很陡的。我就说说这个车它有一些什么毛病吧哈。到目前为止，我发现一个最大的毛病，就是转弯的时候靠左或靠右挂一档，如果幅度比较大，它就会有异响，咔咔咔咔咔咔的，我都不知道是什么声音。按理来讲它是不应该坏的啊，不知道是那个龙头把手那哪个位置还是下面，就是那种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反正就是不正常嘛啊，就感觉要断了一样哈。这是我发现的一个毛病，可能是什么轴承没上油啦，还是怎么样啊？其他的我还没有发现，就是跑得慢一点，上坡的时候坡度陡一点，就只能跑个15-16码。反正就是个老爷车了。但如果是在平路上跑个54码、53码啊，还是很舒服的。这个车我发现了，你不能够挂3档、4档去跑，感觉它没有力，声音也特别的大，很吵。只有挂5档会声音好一点，会平顺一点。我不知道三轮车都是这个样子呢，还是说只是我这一款车是这样子。我也不太懂嘛。可能我花7500买了，大家觉得我上当了，受骗啦，就是被坑啦，买贵啦之类的话，如果它不经常坏，我觉得也还是蛮值得的。最大的好处就是你随便找个地方停车，你就可以在车里面睡觉。